我有一个方法可以告诉大家，如果说我们的观众你如果有听到吼，或告诉你的朋友，我们用什么柠檬草，蚊子喜欢体温高的，那这个时候如果你摄取一点瓜果类的东西，那你这个清热的食材进来，事实上慢慢的我们的体温就会慢慢下降，对，所以这个当季旺季的像西瓜啦，苦瓜啦，小黄瓜啦，节瓜啦，丝瓜啦，水分多的瓜果类，水梨啦，对，水梨，冬瓜啦，当归，当归也好，当归芒果也好。有方让你健康 N 次方，我是阿娥，跟你一样常常被蚊子叮，而且我都觉得蚊子怎么会这么聪明呢？我在户外它叮我，我在家里它也叮我，后来我发现我明明把窗户关起来了，它竟然还跑在我屋子里面，我就发现蚊子会搭电梯，对，蚊子还会爬水管，对。好，既然蚊子无所不在，今天我们要给大家来一个防蚊大作战，今天就是我们的战友们为大家来介绍，来知名的中医师，这是我们的杨素清杨医师，你好，主持人好，各位观众大家好，还有我们的营养师黄淑慧，大家好，还有我们最可爱跟我一样会被蚊子叮的周姿君，大家好，姿君，你是不是觉得蚊子真的很聪明？超聪明的，会搭电梯。以前我就在想，我儿子常常问我说，为什么我们住那么高还有蚊子？后来我抓到，他是从如果你穿暗色衣服，它会停留在你衣服，或是黑色头发，跟你上楼吗？就跟着你悄悄进去。后来我现在学会了，我只要到门口就拍呀，拼命拍，再打电梯，抖一抖，对，然后才进去，一定要全身抖。摄影机如果拍到这一段，会觉得志军怪怪的。我跟你讲，这我们邻居就觉得我们全家是怎么了，还用那种很奇怪的眼神。我就帮我儿子这样抖抖抖，然后我自己在那边抖抖抖，抖完才进来，全部人以为我们阿导，其实是因为我们在甩蚊子。哦，好，我们要给大家来看一下，你是不是那种蚊子会喜欢盯上你的人？你是不是一个爱流汗的你，胖胖的你，体温偏高的你，肺活量很大的你，还是体味浓浓的你，还是变黑的你，爱喝酒吃肉的你，还有爱喷香香的你？哇，这么多种不一样的你，你是哪一种啊？那各位，杨医师你都几种？我应该是胖胖的你。我喜欢胖胖肉肉的，所以体型是会真的会蚊子喜欢。对，我觉得啦，其实哈，这些爱流汗呐、胖胖啦、体温高啦、肺活量大、体味啦浓啦，或者爱喝酒啦哈，这个的话，在中医来讲，它是属于一个湿热跟湿热的体质。那你知道吗？那湿热的话就是怎么样呢？譬如说很怕热。那就是说，他可能火气很大，脸很红，对不对？那整个心跳很快啊，然后大便非常的干。那湿热的话更多，湿热的话，我们先从头来讲，头发油油的，就是湿啊，所以湿的，我们中医讲湿的，这流汗的话就是湿，因为这气，对，这个是头发很油，那脸上的话就是很多粉刺，很多粉刺，那还有就是青春痘。那带油的油的，那如果说在哪嘴巴，哇，口气味口臭，很臭，口臭，对，那耳朵的话就是湿耳的，咱讲会淡气啦，油气的，对，那我们挖耳屎，对对，那还有的话就是会有体味很高的，体味很浓的狐臭，是狐臭，对，那还有就是说女生的话白带很多，白带很多，因为它也会发出味道，味道，所以这个的话。都是什么？都是蚊子的追星族啦。所以我们等一下哈，一个一个来解析一下。除了杨医师是胖胖的你，杨医师还好，也不算很胖啊。但是我们真的发现，好像有很多胖子比较容易被蚊子叮，而且叮的时候是肿一大包，或者一小点。每个人体质真的不一样。可是热热的体质，小朋友都怕热。志军，你们家儿子也是怕热哈？上次在节目上我就有讲过，他非常会流汗，有没有？所以他爱运动，然后胖胖的，爱流汗，然后流汗就有一点体味，爱吃肉，反正他上面条件大概符合七八样，他超招蚊的，所以平常我跟他在一起，其实他很可怜，都蚊子都往他身上去，他常常被咬到那个眼睛都让一只眼对肿起来，长不开，然后我就很心疼，我就为了帮他抓蚊子，常常抓到那种
天亮还没办法睡觉，就一个晚上一直关灯开灯关灯开灯关灯。然后后来我觉得这样不行，我觉得我被蚊子就一两只很精明的蚊子抓不到，搞到有点焦虑、嗯。我觉得这样我会得神经病。后来我就想到一个妙方，还真的在我家就有改善。哎、嗯，我就叫他爸，他爸爸也很招蚊，体积面积大，然后体温热，我说来，你来房间干嘛？就是每天睡前叫他不准穿衣服。你这样对得起你老公吗？可是没有办法、啊，你对他是不是真爱呀、啊？母爱比较伟大。我的心里只有我的小男人。我、哦、天哪！那我就叫他穿一条内裤，其他都不能穿，就躺在床上，然后灯关暗暗的，就让他去被蚊子叮。然后真的有效，蚊子叮饱了，就像人吃饱一样，就拱拱，就飞不太动，然后他就面积变大。我就超好扫射的，我拿那个电蚊拍一扫就电到，哇，都有烧焦味，啪啪啪。我就觉得，哇、哦，这个方法超好用，不然我每次在每个角落上扫都扫不到，怎么扫都扫不到。他自从他喂饱这蚊子之后，我儿子晚上也好睡，我也不太焦虑。我就觉得这方法超好用，大家可以试试看。好，所以这种谋杀亲夫的行为，我们实在是不太鼓励哈。但是他觉得我很变态。对，从母爱的角度来说，志军还是蛮可爱的哈、嗯。那蚊子，我要问一下营养师哈，蚊子它到底是？凭什么样的一个嗅觉还是什么，还用什么方法去锁定他的猎物，要像我们四个人他要盯哪一个，他是怎么判断？对啊，他应该看不出来谁比较漂亮啊。他怎么闻，他是靠他的嗅觉，然后他的温度的感测，然后当然他有视觉。他也有视觉，他也有视觉，可是他的视觉不是说我们看漂亮，我们吸啦，他看颜色啦，颜色，对、哦，所以一般来讲，你刚才讲说你喜欢黑色的头发上面，黑色的衣服上面，对，蚊子会停在上面，所以蚊子是会喜欢暗色系的，哦，是哦，是，所以他才知道说，我要穿着黑衣服的时候，我必须要抖一抖，抖一抖，蚊子才会飞走、啊。我真的抓到好有经验，对，他都知道。那除了这个之外，其实最主要哈，蚊子在几公里之外哦，它就可以锁定标的物哦，为什么？真的假的？好强哦！它就是靠它的那个敏锐的嗅觉，嗅觉。然后呢，最主要是要判断什么呢？就是判断你二氧化碳呼出来的浓度。每一个人的呼吸速率是不一样的，所以你呼吸速率越快的话，你呼出的二氧化碳浓度越高，他喜欢。那打呼的他会喜欢，他觉得可以胖的人比较容易打呼哦，所以不是体型，是因为他呼。胖对，它的是，就是它呼吸的速率越快，它二氧化碳排出浓度越高，是蚊子喜欢。那另外蚊子喜欢什么？蚊子喜欢那个乳酸的气味，那就是一般来讲我们的汗液。那我们排解出来之后，我们有一些乳酸的气味会在我们的皮肤上面，所以比较容易排汗的人，容易流汗的人，你的皮肤上面残留的乳酸浓度会比较高，他喜欢。可是流汗是好事啊，不流汗是麻烦、对蚊子来讲，他也喜欢。所以一般来讲，你有没有发觉，喜欢运动的人，好，或运动量很大的人，比较容易被蚊子叮。好，那喜欢运动的人，相对的，他的体表温度是不是也比较高？对，这是蚊子的第三个喜欢，就是他，他对温度喜欢高体温的人。对，所以如果你的本身体温是比较偏低的，他就不会找你。所以相对，如果两三个人在一起，他找那个体温比较高的。对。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刚才讲汗，流汗啊，流汗湿度啊，对，皮肤黏黏，搁羞羞热热的，这个他喜欢。那你穿辛苦洗清洁。没错啊，没错。所以倒过来，你有没有发觉那个比较不爱洗澡的人，比较容易被蚊子叮？那你们一定要洗澡，要不然你被蚊子叮。他说你怎么不爱洗辛苦，再给我们点，好冤枉啊！真的，因为它其实是很多条件在一起，对，很多连在一起。所以你有没有发觉，其实我们就回到我们前面那个手板，你有发觉，体型比较胖的人是，他是不是比较容易流汗？对。然后他是不是那个基础代谢率会比较快，所以他的体温就比较偏高。那因为基础代谢率比较高，所以他肺活量会比较高，二氧化碳呼出比较，所以这些。就告诉我们，这个都是属于比较容易吸引蚊子过来的。哦，是，所以亲爱的朋友，你发现你是不是那种蚊子很喜欢亲近你的人呢？千万不要太开心，因为被蚊子叮很难受，那个痒哦，要抓到爽，你知道吗？对，然后晚上蚊子来的时候，还不是抓到，那就会破皮会流血。对，蚊子很贼，很讨厌。你睡觉的时候它不来，你睡到很熟的时候它就对，没错，我经常对着空气在骂这些蚊子，我说。
说你们是变种了，你们怎么那么聪明啊？他们像他们也会找像刚刚那个老师讲的，就是像我朋友是那种运动圆形的那种体型，他们也很爱，而且他连温度都会辨别哦。像我一个朋友，他就是冬天如果在站在我们旁边，我们觉得他超好用，像是那种人肉保温炉，对，保温炉，人肉暖炉，就是很暖。可是夏天如果我们在同一个空间里面，他那个整个热气，你就会觉得室内空的那个温度大概高个两三度，但夏天它有一个好处，我们只要跟它在一起，蚊子都找它，因为它温度高，然后你看肺活量大，运动员嘛，又爱流汗，运动很爱流汗，又流汗一定有体臭，然后又壮，面积大，各方面它都条件都有，所以我们大家也很爱夏天跟它在一起，因为它像一个行动捕蚊灯。可是蚊子为什么就会找上你？我觉得这几个因素里面哈，很多像爱吃肉的、爱喝酒的，哎，我不知道香喷喷的你也会吸引蚊子啊？某些气味他会特别的喜欢，是对。像我们家女儿，我有两个女儿，一黑一白，就是皮肤哦，白龙棍。一般来讲，我们通常会认为说，就像我们刚才讲，蚊子是不是比较喜欢黑的？好像是，所以照你说是我应该那个皮肤比较黑的女儿比较容易被蚊子咬，就不是哎，每次两个出去都是那个皮肤白的被蚊子咬，为什么？她真的就是一个捕蚊灯，走到哪里就是一个捕蚊灯。她是有什么特质吗？就我后来我发觉我女儿是什么，很容易流汗的啊，她就是很容易流汗的，她甚至汗到多到就是她手上一定要拿着手帕，要不然她会滴汗的，她本身就是很容易流汗，所以很容易她就本身就会有一些体味。我以为黑的对。呼吸速率就容易高，所以回过头来我们就会骂常骂你有型八架胸这啦，身体越变性，所以我越会结果不是，其实发觉不是。其实这个在中医来讲的话，他皮肤白，那白的人的话比较偏气虚，那气虚的人的话，他这个皮肤的毛孔的开合可能会比较锁不住，所以他容易流汗。对，所以现在就可能，没错，就可能就完了。应该包起你点我，真的是，所以我们都还骂他。你刚刚说我们俩很像，因为我们比较偏白啊，偏白气虚。这时候我就要承认我们比较偏白哈，我没有气虚哦，我只是白，因为白皙可爱这样哈。跟你的皮肤颜色有关吗？还是跟我们刚刚讲了这么多的因素有关？又有人说跟血型有关哦，对，不管怎么样，你就是被蚊子叮了，所以我们现在帮大家来防蚊大作战。这些蚊子我们该怎么治疗它呢？等一下我来告诉你。体味很浓的话，其实我有一个方法可以告诉大家，如果说我们的观众你如果有听到或告诉你的朋友，我们用什么柠檬草。柠檬草，哎，柠檬草是一个草药，可是它非常香，它是柠檬的香味，然后加玫瑰花，啊，加玫瑰花，那有些人有口臭的话，你就再加茉莉，哦，那个煮水起来喝，或者是说你煮水。好，今天的健康有方跟大家讲到蚊子哈，蚊子叮实在是很难受，哎，你不要轻看蚊子哦，那个是会有传染病的哦，如果严重起来，哈，但是蚊子我觉得它们也在进化。他们变聪明了耶，对，他知道我关灯的时候他就跑出来，对，我开灯的时候他就躲起来，对，我好恨蚊子哦。杨医师其实看到很多人的体味是超级会招蚊的， 对，其实我们临床看很多，比如说有些人一来，比如说因为夏天又流汗，比如说他赶到医院来，那这个流汗可能我们刚刚讲体味重，那体味重不是单单只有狐臭啊，你看我们知道说像我这种年纪的人，你在高中的时候坐公共汽车根本没有冷气，哇，那让你知道男生啊，那个流汗下那个汗臭味是有多可怕，还有打完球以后，对，所以这个体味非常的浓。那如果还下过大雨，那个鞋子有没有那个臭气热是上来？对，真可怕。譬如说我现在，譬如说暑假到了来针灸，哇，那个鞋子脱掉，哇，那个熏到你哦，那个死鱼的味道，你知道吗？医生自己扎两针，受不了。没有，我每次哦，因为在医院戴口罩，有时候本来想说啊，有一点要呼不过去，拉下来，赶快闻到又赶快拉上来，你知道吗？所以这种的话，体味很浓的话，其实我有一个方法可以告诉大家，如果说我们的观众你如果有听到或告诉你的朋友，我们用什么柠檬草，柠檬草是一个草药，可是它非常香，它是柠檬的香味，然后加玫瑰花，是啊，加玫瑰花，那有些人有口臭的话，你就再加茉莉，哦，那个煮水起来喝，
或者是说你煮水的话，就是说起来外洗也可以，洗那个脚哈，对，其实我哎、对，那臭臭的脚丫要怎么洗呢？我看很多男生哦，弄个卡门去卡那撸撸的，轻轻推推的掉。其实你要一根手指头，那脚趾头每一根都爱。弄坏手，嘿，都会所有情缝隙都要洗、啊、对，而且你知道吗？我们这个的话，皮肤脚上的皮肤很容易脱落，嗯，所以这个的话就是说，尤其是你又是爱喝酒，你是吃肉的人，嗯、哇，那我们那个末梢、那个新陈代谢、那个皮屑，哇，那味道，那当然蚊子也喜欢咬你哦。而且我们知道说，喝酒的人会促进你那个血液循环，对，对不对？那酒精的话，而且喝酒的人，你体温一定又会升高，为什么？因为很热，对，对不对？所以的话，这个的话，这两个哇的话，就是会非常的让你被蚊子咬。所以的话，这个的话，你就要注意，这个可能也是要可以喝什么？喝柠檬草加玫瑰。加茉莉、嗯，所以你看起来是单一个问题，其实这些问题好像是联动的，对 对不对？你有体味，就是你可能爱吃肉、爱喝酒，然后你体温就偏高了。对，我曾经看过很多报告是说，喝啤酒加吃烧肉，喝啤酒加吃乳酪，蚊子特爱。可是真的蛮好吃的，真的很好吃、啊。那蚊子就会特别爱找你啊！它因为它喜欢那个气味。当你这两种东西搭在一起的时候，你身上散发出来的那个味道，蚊子特别喜欢。所以如果真的特别夏天，大家很喜欢夏天晚上喝啤酒，记得哦，你当你跟乳酪一起吃，或者跟烧肉一起吃的时候，小心你就成为捕蚊灯了。你自己成为一个行动捕蚊灯。对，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麻烦你先来我们家捕一下，蚊子捕光了，我就好睡觉了，对不对？好，不单单是有体味浓啦，爱吃肉、爱喝酒，体温又偏高，其实有很多女生或男生，男生也喜欢用古龙水。或者喷香水，我这个超有经验的。喷香香，我觉得我就是那种，我妈都骂我小卡层，就是人家小卡层。对啊，人家天生胖胖或是爱流汗，那没办法，那从体内发出来。我是自己爱喷，就是擦那种香水乳液啊，或是出门爱喷香水。那我发现只要我喷香水出去到郊外，我一定特招蚊，或是像我们拍戏不是每次做造型嘛？是。那出到外景的时候，我就会发现奇怪，工作人员没化妆、没喷那种法力香、发胶的都没事，只要是演员头上都带着一圈蚊子在头上转，在上面转，对不对？对，就跟整批部队都来了，跟着你走哦，你走到哪他就跟到哪，走到哪真的。对，所以原来是我今天才知道，原来那个喷法力香，气味。对，我在想说奇怪，为什么要老是一圈这样子，每个人上面的一个光环，蚊子的光环，我才知道是喷爱喷香也会有这种招蚊。还有就是像我比较不爱那种香的那种防蚊液，有没有？听说香的防蚊液有的很多是化学成分，或是像防蚊液有的它做了香招蚊之外，它不但没防蚊，它还会中毒。我就听之前我就听说，我就是有一种防蚊液，它是有加 DEET， 对不对？那种东西是对人的身体是有伤害的。那我小朋友因为从小我就是那种比较娘摸的妈妈，我就会帮他做那种比较天然的维他命，因为我怕他万一吃到手啊，或者是都揉眼睛。那人家说如果防蚊液有那种 DEET 的话，小孩就光是闻到或吃到就有可能会抽搐，或是这种神经的那种病变，对，神经毒性。然后我听了就很害怕，所以后来我就自制，我介绍给大家啊。你自己做的、啊？我自己做的啊。你怎么那么贤惠啊，姐姐、哎？不是因为贤贤什么都不会，真的、哦。没有、okay. 因为他爱小孩，你刚刚看到我会叫那个叫老公去喂去抓蚊子，对，我多爱他，我为了他我就去上网啊，然后四处去问一些这种很有经验的妈妈教我怎么弄。那听说最简单的就是拿维他命，维他命 B1， 那个蚊子很怕这个味道，那你就把它那个维他命的放进那个，把它捣碎，我都把它放在一个透明的塑料袋里面把它捣碎，是捣碎之后放进去，然后加水，然后你喷出来那个维他命味道其实很就是。Okay.我喷喷看，就是一个维他命很浓的味道，有没有？蚊子就是很怕，不敢靠近，就好像维他命的味道。这是有啊，蚊子怕维他命的味道，很怕，而且这就是维他命的味道。对，而且维他命本来就能吃，那你小朋友就算吃啊，揉眼睛啊，吃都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对，那是他小 baby 的时候啦。后来大一点了，我就大概我会买一些比较天然，就是像那种什么农委会的啊，或是人家那种什么农场做的，比较安全的。对对对，就是一定要那种植物性萃取的，然后就是天然的那些草本做的，然后我上面一定要就是。一定要写那种不含 DEET， 对，不含这种毒性的东西，我才会买。对，那
还有这个，我觉得小黑蚊就要另外用小黑蚊，它也是我在那个农场里面去玩的时候发现。我发现那天我怎么防蚊液都没用，原来小黑蚊还有小黑蚊的那种另外的防蚊，这也是天然。嗯，你闻闻看，这个是草药的味道。对，天然草药，完全没有那种 DET 或是任何化学用。啊 ，DET 是什么味道 ？DET 基本上我的味道，我看到我就不会买了。人家是说。那个味道是连闻都不要闻到，小孩子闻到一定会中毒。然后这么严重？对，然后好，我先讲一下，因为我今天防晒乳没带来。我你的给心很多，因为太干。我有一个女朋友，为什么我会特别一定要做天然的？除了怕小孩子中毒之外，我有一个女朋友，她非常爱漂亮，夏天又要顾皮肤的白，要擦防晒，然后呢又怕蚊子，所以他随时就是防晒跟那个防蚊液这样交错在喷，两个小时补一次防晒，然后防蚊液是随时这样一直喷，一直喷，对，又怕有红豆冰，又怕晒黑。结果有一次他跟我说，他就是因为这样交错，所以他就是觉得人好像头晕，然后有点想要吐，他就去急诊，才知道他疑似就是把防晒乳跟这个防蚊液交错用，有点像中毒的征兆。那一开始我们还不太相信，后来我是看到电视上以前那个毒物专家林杰良医师，还有一些新闻都有报道说，原来他的那个道理大概就是说，如果你买到的是那种有 DET 的防蚊液，那这种毒性加上那个防晒乳，它里面有一个叫二苯甲酮的成分，它会帮你把这个毒性挥发，然后让它就是成分更加重，等于促进你的吸收。本来碰到吸到就会中毒了，它会让它加倍中毒，所以其实是很危险。然后林杰阳那时候就有讲说，建议大家不管你如果不确定你的防蚊液安不安全的时候，你最好隔15分钟，然后最好是防晒在先，防蚊液在后。但是其实我觉得很难分先后，你随时都要，对不对？对对，所以最好就是两样要用的时候不要同时，一定要隔个15到20分钟比较安全。我看很多妈妈也都很聪明哦，会有一些自制的方法，像是志军这样自己做，有的还会用洋葱啊，驱蚊这样子，对，还会那个橘子啊，要把它晒干了以后啊，帮阿妈卖来啊，然后还香茅好像也是常用，香茅遇到的，香茅常用，像这是常用的。其实有一个我们古早香水叫做明星花露水。哦，明星花露水喷下去转过来就年轻十岁。对，是因为这个东西你要1:10啊。1:10的话，你给它那个整个稀释掉。稀释掉啊，囡仔要出门的时候，你先给它喷一下。喷的沙，它是香的耶。可是不会，因为那个蚊子是怕那个味道。你都话你讲的讲那个蚊啊，给你夹掉夹夹呢。其实我们可以用什么讲？大蒜也可以啊。对，大蒜的话，它可以来止痒。它可以来止痒。其实我们中药有很多青草药膏，是，还有我们有一个酸痛药膏，其实都是中药提炼的。其实也有防蚊的作用。是。对，这个其实就天然草药，像中药一样，对，就我们叫做青草药膏啦。其实我们一到夏天都很多人，我今天要带，结果忘记带了。没关系啦，我觉得家里面必备，很多妈妈哦，抽屉打开一堆一堆，对，然后等到小孩长大啊，青菜你赶紧给我点啦。就是小 baby， 我们很害怕他，因为他不知道控制那个力道，蚊子一咬的时候，它可能抓到破皮，抓到受伤，那个是我们很担心的。但你也不要轻忽蚊子叮这件事情，因为确实蚊子它是一个传染的病源，对，它会带来疾病。所以不要想说哇，天哪，什么脑炎啊，日本脑炎啊，哎呀，我整他妈妈一定一大堆，你还是要稍微注意一下，比如说有个纱窗隔一下，还是说啊，我们再挂个蚊帐隔一下，还是你家老公可以当那个人体毒蚊灯，也可以用一下哈，但是。用了这么多方法，我们待会回过头来还是要告诉大家，蚊子这件事情我们更认识它，如何来防蚊这一点很重要。马上回来。蚊子喜欢体温高的人，那所以想办法嘛，让我们的体温降低一点嘛，身体拿去泡冰水吗？不是，所以如果我们改变我们自己身体的属性啊，就是让我们自己的身体可以偏得比较凉，体表温度降低一点，那我们就建议什么呢？你可以多吃一点瓜果类的东西，那你这个清热的食材进来。好，今天讲到防蚊大作战哈，你可能觉得蚊子怎么特别喜欢我？那刚才已经检视过一遍了，你是体温高的你呢，还是胖胖的你呢，还是香喷喷的你呢，还是
还是黑噜欧噜噜的你呢？哈，可能各种原因都有，而这些原因很妙，就是它环环相扣，可能都因为同一种原因造成这样那样那样那样，那蚊子就叮你啦。所以讲到蚊子，我们就要开始改变一下你自己的体质。今天我们的营养师特别帮大家想了一个妙招哈，怎么样改变一下大家的体质？那当然就针对那个蚊子的习性来想啊。如果你真的很喜欢什么东西，那我就避开嘛，或者是我找一个你不爱的东西嘛，这样子你就闪我会闪远一点嘛。所以第一个就跟大家介绍的话，因为蚊子不喜欢维生素 B1 的味道，应该这么说，大蒜本身是维生素 B1 的先驱物质，所以刚才杨医师有讲，蚊子不爱大蒜，对，那如果说那我们就可以用大蒜，没错，所以你看有一些止痒的效果，或者是说有一些那个妈妈想做驱虫，你就是挂几串大蒜，像以前我们常常讲说，家里那个琉璃台啊，常常会有蚊子会跑来跑去，然后我们就是把大蒜堆在那里，你就会发现那一区哦。蚊子不会来哦，大蒜很用那个什么鬼片里面都拿大蒜是驱鬼的，所以我也会害怕呢。所以事实上我们就会建议，如果你是真的是自己现在是不稳定，那不妨你就多吃一点维生素 B1 高一点的食材吧。当你的身体自然会散发出那个气味的时候，其实蚊子就不会靠近你。所以一般来讲，像我们建议维生素 B1 比较高的食物啦，像洋葱啦、大蒜啦、糙米啊这一类的哈，全谷类的，其实维生素 B1 的含量都还蛮高的，所以可以从食物里面慢慢。我补充一下洋葱好不好？有一阵子好像大家盛传说洋葱把那个头尾削掉，放在房间四个角落，除了驱蚊之外，好像可以就是消一怎么讲，清一些病毒，防一些病毒，就不容易感冒啦。对对对，因为它会吸收很多病毒。也有人说洋葱好像还蛮好助眠的，对，失眠的朋友啊，你这样床头要摆两颗也可以啦，对，可是要消掉，但是你要放好位置。我也曾经用过这个方法，消了以后呢，小朋友很小的时候不知道，摸了以后就摸眼睛，可怜了，害我被我婆婆骂，你那你不可以更管呢？啊，摸着嘛就靠啊那样，啊，我给他帮他改点啊，你看后心口雷惊哈，我明明是要帮他的，结果给了。但是这个维生素 B1 大蒜、洋葱、糙米，其实蚊子真的会害怕。对，它会害怕。那另外一个，我们有讲到说，蚊子喜欢体温高的人。那所以想办法嘛，让我们的体温降低一点嘛。身体拿去泡冰水吗？不是，所以如果我们改变我们自己身体的属性啊，就是让我们自己的身体可以偏得比较凉，体表温度降低一点，那我们就建议什么呢？你可以多吃一点瓜果类，特别现在是夏天嘛，对，大家气温高，然后身体的身体循环都会很快速，体温就会高。那这个时候，如果你摄取一点瓜果类的东西，那你这个清热的食材进来，事实上慢慢的我们的体温就会慢慢下降。对，所以这个当季旺季的，像西瓜啦、苦瓜啦、小黄瓜啦、节瓜啦、丝瓜啦，我会建议含水分多的水梨啦。对，所以冬瓜嘞，当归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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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可是我跟你讲哦，这个丝瓜哈，你不要只吃这个红的，这个白的非常有效。要吃白的才有效，因为我们这个白的中医叫做丝瓜翠衣。其实丝瓜有三个，外面这个叫青皮，那青皮一般哦，怕它有农药，我们不用。那再来的话，就是这个青皮拿掉，这个白的加进的，这个叫翠衣。啊，下面是白热，叫白的肉，所以我们叫做西瓜翠衣。那这个的话，我常常哈教我的病人呐，哈，不管是异位性皮肤炎的小孩子，还是公伊囡啊囡，公伊囡啊人卡成啥刀会，所以他的体温会比较高。我都说这个不要丢掉，你就可以跟他打成汁，或者是香菇该剥不剥，也是可以这样。对，用可以降温那一段，白色那一段，它可以帮他体温降掉，包括有长
痱子的人都有办法消掉。还有痘痘，欸，我阿姨满脸痘，哦，看医生看不好，就敷那个长期敷到好。我有朋友，我吃西瓜，他跟我要下面那块白的，我说干什么？他说那一块他都特别把它切起来，然后再把它切片以后，他去腌一腌呢，欸。没错，吃起来像黄瓜一样清爽，很脆呢，欸。没错，那对，那这个的话，其实我们中医里面哈，还有一味药哈，我们叫做什么知道？都，就是那个滴心呐。就是竹叶淡竹叶，嗯，哦，因为淡竹叶本身的话也是退火的，中医讲说退心火，我们夏天因为跟心脏有关系，所以退心火，所以夏天的话你如果体温很高又怕说我们吃别的东西跟他说啊，吃西瓜，吃这老塞去还是怎么，是，所以我都叫他们说用竹叶来煮那个薏仁，薏仁，哎，竹叶，竹叶，竹叶心啊，就竹叶也可以，竹叶煮薏仁，那那个都可以退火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嗯，OK， 好，嗯，逆转你的体质，那吃出防蚊体质哈，除了是维生素 B1 跟降体温之外，来，我们营养师要告诉大家，利尿的食物也很好，对，选择利尿食物，其实原理一样啊，我不想让你流太多汗，因为你流汗的话怎么样，你皮肤会黏黏的，蚊子会来，身体有味道啦，有温度啦，对，所以怎么样呢？如果你的尿液可以帮你把身体的体热带走，减少流汗，欸，其实这个效果应该也可以不错，那所以我们就会建议大家，欸，你可以选择一些利尿的食材，嗯嗯，那其实利尿的原理很简单，当你钾离子比较高的时候就有利尿的效果，所以你就选择比较钾离子比较高的一些蔬菜跟水果，像刚才杨医师介绍薏仁，薏仁也利尿性也很强，那我在这里图表建议的就是像现在当季的啦，奇异果啦，香蕉啦，芹菜啊跟绿豆都是非常好的利尿的食材，那借着它，对，借着它然后达到我们把身体的过热的体液带走，那减少你流汗啊，那相对的你蚊子就不会来找你了，是啦，喝水很重要，但是如果排出来不是从排尿的时候排出来，你从身体其他的毛细孔排出来的时候，其实很怕那个味道又是吸引到蚊子，对，它喜欢体温热热的，对对对，然后还有刚才讲，如果你体表，然后细菌会在上面滋生，是一些乳酸啊什么，蚊子又更爱更靠近你，那所以与其这样，我们就想，哎，也许可以让你做一些利尿的动作，尿一帮你把你体热带走，哎，可以降低你的排，你的那个排汗过度的排汗，那你就可以减少蚊子的叮咬。了解了哈，知道蚊子不喜欢维生素 B1 呐，不喜欢你温度太低了哈，那你就不要做他喜欢的事情，这样蚊子就会远离你，然后去叮别人了。好，我们接着要来告诉大家，从中医的角度，药膳上面其实也可以帮助你在体质上面做一点改善，对，蚊子也不会来找你。对，我今天带了一个，就是也是绿豆哦，我们俗会营养师讲的绿豆，是，那绿豆的话真的它本身是绿色的，又可以清肝火的哦，那这个的话就是一个百合，百合晒干的百合，对，晒干的百合，那再来就是冰糖，冰糖，因为我们知道夏天的话你利尿如果利多的话又怕中暑，所以的话我们知道本身绿豆可以清热解毒，像说很多像长青春痘的人，或者是说他很多脓泡的人，或者便秘的人，或者痔疮的人，你吃绿豆的话其实它可以降火，把体内的火会降掉，那这个百合呢，因为百合的话夏天不好睡觉，就是你火气很大，我们知道说你体温高你不好睡觉，所以我们用百合，百合的话本身可以安神，又可以止咳，又可以入肺，那我们知道说这个皮肤，你为什么说会叮你的皮肤呢？你如果皮肤很强，你的排汗的功能或者说都会沾沾啊，美工啊那欧北啊那西尊啊，你这个三个吃就是保护你的皮肤，又把里面的温度降掉，那又可以解毒，那又可以利尿的作用，那这样子的话，你的体质变得非常的好，你就不会被蚊子叮。哦，我觉得夏天常常很多人喜欢吃一些绿豆汤，其实是蛮好的，因为你看都用到绿豆，对不对？对，好，这个是中医师跟我们的营养师告诉大家，不管从药膳上面或者我们吃的这个食物上面改变你的体质。那资君其实他有他自己防蚊的小偏方哈，刚也告诉我们几招，还有更好的方法，你就靠呢。我很爱天然，而且我们有一大票的妈妈大婶团，是。我们都是会互相交流，就是辣妈团呐，对，就是偏辣，就是会互相交流那个偏方啦。那像反正都天然的嘛，我们就试试看也无害。那像
我听说芦荟，对，芦荟像我们平常妈妈是有自己种，那今天这个是因为我临时妈妈不在，我不知道去哪拔，我就去草药街就可以买得到，可以买到这么漂亮的、哦、对，而且因为家里种的可能没有那么大，对，我们比较小，家里的好小一根，其实家里的那个但是够用，够用，对，很够用啊。那像这个我在草药街买的，它一根也才20-30块、嗯、然后可以，因为没有防腐剂，所以我不建议就是说放太久，然后我们通常我会把它就是皮剥开，皮剥开，其实我都用剪刀，这根太大，这根太大了，没有拿个剪刀哈。好来，我直接剥给大家看，它里面不是有这个汁吗？对，芦荟就是这样子。对，然后这个汁，一旦你被蚊子咬了，有没有？小朋友被咬之后，我们如果不要擦一些有一些药性的东西，你就把蚊子叮的话，你就擦在上面去敷。听说啦，那个蚊子的那个毒液啊，会被它中和掉，是，那你就会有一种止痒的效果。对对对，有止痒效果。嗯、那像这个因为比较大只，我每次用剩的啊，我会拿来敷脸，或是夏天不是晒伤吗、嗯？其实超好用的，你就剩的，小朋友擦剩的，你就拿来敷身体敷脸。是，有的人还把它刮了以后还可以做料理，还可以切一块一块吃，这个的话，对不对？因为这个中医来讲，芦荟是大苦大寒的，所以有一些有寒、哦欸、很大苦大寒哦，所以有一些肝炎的人，其实它是取里面的肉哦。对，拜拜，这个皮要去掉。那我曾经在三温暖还看到有一个妈妈。全部都用这个芦荟来擦头发，洗完头以后、头发也可以、对，而且头发非常的乌溜。哦，真的吗？对，你看，因为它本身大苦大寒，那苦的话可以去毒嘛，寒的话可以热嘛，所以你真的、对，所以的话，你就是你，譬如说我们头发里面这毛细孔阻塞啦，或是夏天的那些，你有没有头皮脚椎？那其实你今天好滑。杨医师讲完这一集讲完之后去三天拿，每个人都拿一根在搓。而且它是对呀、你看你皮肤都吸收了毛囊的地方，它也吸收，因为它是一个外用一个天然的东西，超好用。而且它本身是，当然大骨大寒，你吃的话就要小心，你外用 OK 啦，外用 OK 啦。我看它夏天不只是蚊子叮啦，有的是晒伤，有没有？芦荟也来擦，对，它那个镇定的效果其实是蛮不错的，而且又便宜又好找。我们中医晒伤哦，是用一些黄柏啦，黄柏。可是我今天没有叫，因为那个还是要中医师看你的体质怎么样。啊，不然的话就是，譬如说我们去海边，有人上到的晒伤，起水泡，我们用黄柏煮水，用那个水来消炎。如果你到起水泡这么严重，你就不要自己用自己的 DIY 了，你要看医生。对，因为为什么要看医生？因为每个人体质不一样，对，你的范围不一样，对，那个严重的程度其实是要医生望闻问切才知道的，不要自己赶紧做医生。对，就 combo 哈。但是芦荟这个不白害，你还有一个是不是？对，我都是用天然的啦，但我就建议我提供的这个天然偏方是你没有伤口的情况下，只是被蚊子咬，那肿一个包痒的情况下去使用。那像这个是柠檬汁，我们已经把它挤好在这边。是，那柠檬汁，因为我是听说它里面有那个含柠檬酸，那柠檬酸本来就可以，好像可以止痒，对不对？对，然后就是你不这边咬一包，你就给它喷在上面。柠檬，对，柠檬汁。超清香，我好爱，就只有用柠檬汁吗？那我可以啊，我可以料理的时候也加一点进来，然后顺便吃，可以啊。像我们去露营，露营超好用，露营小孩子啊被咬哦，加嘎一下混混，然后你露营不是还会自己在那边煮饭吗？然后柠檬汁还可以在、剩下还可以到边煮饭，要不要加水啊？没有加水、没有加水哦、那你要小心哦，小朋友如果刚好有蚊子咬了有伤口，他会哭哦。所以我刚才说我的偏方，这一些天然偏方是前提是不能有伤口的情况下，对，它就是止痒天然的啦，对，至少它天然不伤身体，没有类固醇这些啊，是，对。那除了这些还有吗？还有这个大家每个人家里都有的盐巴，盐巴怎么样？盐巴超好用的，盐巴如果你肿一个包，你就抓一坨在那个伤口上面，肿一个包用盐巴搓，对啊，来回搓5-6下。啊，如果伤口不痛死了？没有，不能有伤口。伤口就不行。医师那个老师知道这个原理是什么？渗透压，因为你也。钠离子在外面嘛，细胞外溢啊，所以它浓度过高，它就会把细胞里面的液体往外送啊，所以它改变它的渗透压，所以当你肿一个包里面的组织液就往外送的时候，就消肿啦、那你还是要小心哦，说不定小朋友已经抓了有一点小小伤口，你这个看不出来，就你盐巴一抹下去，他就知道有伤口了。所以要看，像有伤口的话，我还有备用的
了。啊、我去露营的话，就是我小孩很爱，他们都讲 camping 就很爱去露营。那我们除了带盐巴之外，如果你是有伤口的，这瓶超好用，食盐水。然后我不会买一般便利店买得到的食盐水，我一定去药局买那种 0.9% 的那种有消毒，像一般不是烫伤啊，有伤口护理人员都拿这个直接冲，冲洗冲眼睛。那小朋友如果碰到什么眼睛不舒服、眼睛痒啊，或是蚊子咬，蚊子咬有伤口的情况下，我不会直接用盐，我就会用这个，然后可能用棉花棒，或是直接就冲洗了。是，它就会可以消毒那个伤口，然后还可以有消肿，对，消肿止痒的效果。这一瓶露营或是去郊外，我觉得超好用，它还有携带式小瓶的。是，对，我今天带大瓶。这是一个聪明的妈妈给我们的方法了哈，小小的偏方，那你如果试用的话，其实某百害，因为都是天然的东西。对，但我们有更聪明的方法要给大家更升级一下，待会我们要请这个我们今天的中医师来告诉大家，还有防蚊包，放在你身上，我告诉你，你再胖蚊子都不敢咬你。马上回来。气呢，在中医叫做金金玉玉。防蚊大作战，其实阿嬷都有交代我们，蚊子叮到的时候要怎么处理呢？对老一辈阿嬷，是不是我们小时候都知道阿嬷用吹暖，吹暖就搞狗了，然后小孩都跑，哎，对，可是吹暖真的是有效的吗？吹暖在中医叫做金金玉玉，真的吗？这么好听哦，阿的吹暖，对呀、啊，因为它这个东西的话，其实它含有一些酶，哦，比如说它有消化酶，那消化酶的话，其实它有杀菌的作用，真有对，所以的话就是阿嬷用这个其实是很科学的，你不要以为嫌它脏，你知道阿嬷其实是爱你的，要不然你就不要麻烦阿嬷，你用自己的，我不要，好，不要让自己成为捕蚊灯哈，蚊子都只有叮你一个，但我们要防蚊大作战的时候有防蚊包，杨医师来告诉我们这些方法就可以让蚊子远离你了。我先来讲一个，就是我家常常在用。你家常用？哎、哦欸，对，我们知道你说这个柠檬皮、哦，这个柳橙皮，嗯哼，可是因为它现在柚子才刚在长，所以它没有柚子皮。如果你有柚子皮的话更 好，但是你如果没有，像现在柠檬嘛，柳皮，对，哈、哦，然后。柳橙的皮也可以，你这个哈去把它晒干，晒干。你如果说以网络在教哈，说叫你哦要把这个皮弄掉，剩下这个白的，那再来晒干，你又再来点，你会点不燃。其实我本身是什么？我们家点的。不是点麻香哦，我拢用那个柚子皮磨成粉，精油吧？对，都不是，就是利用它的，没有，哎、欸，对，就利用它的精油，用那精油，然后带到。一起到我进柚子，对，我没有柚子，我都抹农药啊啊，那没有你这些皮啊、哦、这个也可以啦，这皮你把它晒干，那可是大部分哦，你都爱去那大台机器，靠把它磨成粉啦、啊。哦，那如果没有的话，你用它煮水来那个也可以。哦，我可以直接晒干了，直接点燃吗？你。不好点，你一定要。我觉得磨成粉非常好点，你耐打点落去，热起来啊，对，小心火烛了哈，对，还是要设立啦哈。但这些方法是很天然的，很非常的天然的哈。OK， 那再来的话就是讲，我们知道去年哦，非常的那个。防蚊包是没加无黑，黑的我有买，我有买。对，那它真的很有效。那我们今年我给你们设计几个哈，我们差不多一二三四五六六味药就好了。六味药里面，其中这个的话就是艾草。嗯我们也知道艾草本身的话，它可以通行直络经络哦，它可以防蚊的作用。那这个香茅。黄文艺里面香茅是主角，对，那再来的话是薄荷，都是非常的香的，还有这个白芷。哦，白芷本身的话也可以，我们中医讲的话，它可以止化脓，又可以美白的作用。哦，那再来这个苍竹，我们知道 SARS 的时候，苍竹用苍竹在烧的话，就把空气中的脏的东西带掉。那当然，你蚊子它也会怕它。那这个的话就是藿香，因为藿香本身也可以利湿的作用，所以你可以用这个，你差不多都各十克就可以了，或者是说，我想香茅多一点，我用20克、30克没关系，因为我们要做成一个。包装成这样一个像香包一样。那你如果说不想买这么漂亮的，你可以把中药店改买药材，先刷开偷这个就可以，先刷偷这个就可以。那你把它装起来放在那边的话，你不是说家里明成桃你给挂几粒，
或者小孩子在念书的时候书桌下给他弄一包，这样子挂着就好了，对对对，是是，对，因为它叫黄包，或者是你可以挂在这边，还有书包，那就小小的了，对，不然就会变成假包锥啊。比如说你儿子这个最天然的，因为它会形成，不要被叮最重要，因为它会形成它这个香味在这边，因为我们呼出二氧化碳嘛，二氧化碳蚊子会过来，所以你来这边芳香，它会形成一个环境。一个欢迎文静的话，那蚊子就不会过来了。它的二氧化碳就不会去招惹蚊子来了。对，就不会。那你不要那么大包啊，就小包一点。对，就是这样。Okay, 哦，所以就大包，然后挂着就好了。对，那车子也可以挂哦，车子挂。但那你车子的话就不会有蚊子。那车子买贼叫，我们拿给他贼电梯，对不对？所以的话，这个很有。还有现在流行露营啊，我们都马在露营帐篷外那个门口挂着。对对对对对，是挂我们家的门板。对，门板上面，好，反正一开进蚊子就不敢进来了，因为蚊子一开进门一开它就进来，挂在大门上。我是在门口拿一只扫把跟蚊子讲，你再进来我就打死你。不好，这个方法比较有效。对，这个是也可以哈，就是说你用做防蚊包。那还有一个就是说，我们来用煮水来泡澡。哦，你洗完澡以后，我们这个也是艾叶。哦，因为艾叶可以抗菌嘛，可以杀菌。那薄荷也是，那八角，我们知道八角它本身这个香味其实都是蚊子不喜欢的，所以你把它熬成水以后，用2000cc 熬成水，那你再兑到你的洗澡水里面，那你可以叫你儿子下去泡15分钟。哦，泡十五钟的话，而且的话，那这样子的话起来，它比较不会被蚊子咬。那还有一点我要告诉我们的观众，我相信我们很多观众是年纪大的哦，譬如说你的骨头酸痛，这个都很有效哦，因为艾叶可以通行经络，那薄荷的话它心凉的，它会让你皮肤的热度散掉，那这个洗完澡就会很舒服，对，这个洗完澡会很舒服，而且是又有香味，因为这个是八角的香，八角的味道，对，卤肉我好喜欢用八角，洗澡没想到也用得到八角，对，它很香，很香的话，蚊子的话就其实它的香是蚊子不喜欢的香，对，像那个艾草我就非常有感，我经常我家都备很多的干艾草，那如果平常买得到湿的那种生的艾草，那个味道更浓郁，煮起来就每次煮一大桶，然后浓郁的，然后放到浴缸里让小孩去泡澡，对，那艾草我非常有感，是因为我以前早期还没重量的时候，我做那个灵异节目，那它就是可以防蚊之外，还可以防阿飘。我们超爱的，我们出外景的时候，我们有一个女星叫唐德慧，她呢有一天有我们出完外景，然后我们那一天刚好饭店都满了，然后我们公司就去一个那种超级旧的50-60年的五星级饭店，就先住宿一晚。那一晚我跟工作人员两个被压得哀哀叫，然后起不来，然后早上我们就在讨论这件事情，我们就哦昨天都没睡，然后什么，我就发现唐德慧她都完全无感，他就睡得很好，他睡我隔壁床哦，他睡得很好。后来我在那个厕所里面看到一堆用过的艾草叶，他泡澡了呢。对，他说他前一晚就是出完外景之后，他就去泡澡。他泡完澡之后，你看他不但防阿飘，然后出外景的时候，我很少看他被蚊子咬。所以我们端午节为什么都要挂那个艾草？是有道理，超有感。但是那朋友实在太没有交情了，没有江湖道义。像我们就努力告诉大家，他就不告诉大家，对不对？哈，下次睡觉我这边挂大蒜，看你还会怎样哈。重点就是蚊子不要来咬我们最好的啦哈。OK， 非常谢谢我们的来宾提供的方法，谢谢。真的是要瘦一点，要不然的话蚊子很喜欢咬我们。对，而且我觉得这脚棒都天然的。对呀，我觉得天然的很好，尤其是像现在。